你。你不要做了好吗？我现在顾不上。看我现在手脏兮兮的，再给你出去拿椅子。赶紧弄完，我们就可以上楼休息一会儿，等会儿再来。我先修一个。然后呢，你下来的时候你有玩的啊，给你把车拿下来。但是我现在得不好。什么？现在我就想要去买车。那你要学会。